皮球，开车开车。他第一次玩。爸爸爸爸爸爸。他去死了，你都没有注意哦，等下要爆炸了啦！爆炸了耶！爸爸。你要让你受伤吗？滴滴滴滴滴滴。全来死！好玩吗？好玩吗？滴滴滴滴滴滴。弟弟，你看妈妈，你看妈妈。耶！耶！快掉了哦！你很想跟哥哥玩吗？